嗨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水培绿叶朱蕉，它的花很像紫丁香，然后紫色的，很漂亮。叶子呢，太阳照射的时候是绿色的，如果照射的少呢，有一点点淡淡的紫色。今天我们来水培，水培非常的容易，就是清水加一个杯子，然后呢把植物放进去就可以了。我们十天换一次水，因为你换得太勤了，可能会把它刚长出来的根须碰断了，所以呢它当冒出白芽的时候也可以不用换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只要把它根部包裹起来，就是我这个是透明的杯子，我可以外面套一个杯子，让太阳光不会直射到根，这样根须会更白，没有青苔产生。也可以放一个暗色的容器，这样的话呢就不需要在外面包裹了。我是为了给大家展示一下，所以呢我用透明的杯子。现在这个根长出来了，这二十几天我只给它换了两次的水，然后呢它长出来以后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给它施液态肥了。像是那些超市或者是农业的地方，农行啊什么卖植物的地方都应该有，大型超市小型超市应该没有，就是液态肥，一瓶可能在台币100左右吧，你可以去看看。那一瓶用这个绿叶朱蕉可能得用好几年，因为它只是一次用两三滴，不要太多，太多会伤根。现在我就是照顾它非常容易的，十天换一次水，然后呢在它下雨的时候了，雨量太大的时候了，冲淡了它里面的营养，我就会再补充几滴，三滴左右，最多五滴，不要太多，你就勤施，但是薄施，薄薄的。那我现在水培以后呢，我发现叶子比较稀疏，然后呢我就把上面顶端的叶子，把顶端优势去掉，这样它会刺激下面的根和叶和芽长得更多，我就把它剪掉了。因为这个绿叶朱蕉呢，它就是像是好多的那个竹子，也有好多人就是那个发财竹也会水培，它相当于那个发财竹，但它非常好，是不会烂根，也不需要像发财竹那样长长的会枯叶子，它不会，一直是这样漂漂亮亮的绿绿的，有条纹是紫色的，因为我有一点点给它晒到太阳，60%吧，65天它就已经长得非常好了，那我就可以一直把它水培。现在看这样的话还不用换大的水瓶，因为这个小瓶子这样放着它已经习惯了，它的根已经卷在下面了。咱们拿出来看一下吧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底下的根已经都揪在一起了，这样长也很好。有揪在一起呢，就像互相有个缠绕，它往上长的时候叶子和杆会更挺拔，有一个阻力让它往上冲。你看一看朋友，这每一个绿叶朱蕉的杆都有是2个的分支侧芽，现在就可以把它掰下来了。但是我们也可以不用，因为这样很漂亮，不需要弄那么多盆，种植物就是快乐的，让它都在一个盆子里头继续长吧，越茂密越好，不是越多盆越好。所以我这样弄呢，我就喜欢它摆在阳台的地方，有太阳光直射4小时以上，这样算是60%遮光吗？只要朋友们喜欢，植物在水里都可以的。你看看现在到处说土壤减少了，水呀、长洪水呀之类的，我们用清水，用一点点的肥料，就在水里都可以种植任何植物的，万物皆可以水培。将来水越来越多了，我们用水可以利用起来，让它能够种更多的东西，减少面积，土地的面积种东西好像占得有点大，这是传统的。现在水培是很多人慢慢在开始实验的。好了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绿叶朱蕉水培成功了，就是要给朋友们看一下，做个记录。现在我要把它放在
阴凉的地方让它继续生长了。爱你们哟，祝大家平平安安，健健康康的，种花愉快，我们下次再会啦。